大家好啊，川满刘谦这个魔术呢，迅速被登上了热搜，很多网友啊留言表示啊非常惊讶，刘谦这个魔术呢让很多人昏昏欲睡啊，就是说啊支撑起来，两张这种破碎的扑克啊拼到一起的时候呢，很多人这个鸡皮疙瘩都起来了啊，所以啊有观众都是刘谦的托啊，他与很多人一起互动，让大家呢亲眼见证了奇迹的发生。这次魔术呢互动感呀特别强，有一种奇迹在手中电放的感觉。视频显示啊，刘谦本次魔术表演总共分为两个部分啊，第一部分呢将52张扑克牌按照这种花色啊还有就是方块的类型从 A 到 K 啊整个一条龙吧啊，但是最后呢一副牌排列顺序呢却是2024年2月9日春满当天的日期啊，以及还原了这些所需要的费时的38秒67啊，这个数字呢让很多人惊讶其这个手法啊。接下来第二步呢，刘谦更让观众一起互动啊，按照一定的顺序呢撕开扑克牌，通过名字、数字、男女、性别、南方、北方等关键词进行筛选啊，丢弃了大部分碎牌啊，结果呢只剩下两张，这个神奇的竟然凑成了一张完整的牌。很多人坐在电视机前啊，就是这些观众吧啊，按照刘谦的步骤呢参与当中啊，当最后两张牌拼在一起的时候呢，不少人通过社交媒体啊分享了自己的惊讶和兴奋，真的拼到一起了啊，这到底是什么原理呢？有大神做出了这个解密啊，就是晚上有不少网友啊纷纷就是转发了整个数学公式和计算过程啊，介于刘谦的魔术啊到底是怎样弃掉无用的牌啊，无效的牌，最终呢将两张原本一体的这个碎牌啊合二为一的啊。很多网友表示吧啊，第二个魔术呢纯属于数学原理啊，只是按照固定的顺序筛选啊，就一定能拼接完成，这个有人感觉非常有意思啊，这个魔术呢还能教我们数学原理。有趣的是啊，本来按照刘谦他这个提醒啊，大多数人都能完成第二个魔术，但坐在刘谦身边的春晚主持人尼格买提呢，是因为就是根据对刘谦这个指示去做啊，最终呢翻车了啊，没能拼出一张完整的牌。根据网友观察吧啊，尼格买提呢有一次插牌的时候啊，不小心就是把牌插到了下面啊，这个顺序出现错误呢，所以就是跟这个刘谦这个魔术公式啊没有对上，导致最后啊两张牌无法合体。从这个2009年到2019年啊，刘谦10年时间5次亮相央视的春晚舞台，就是一句见证奇迹的时刻成为刘谦的一个招牌台词。自从2019年春晚表演了这个魔狐之后啊，刘谦就是好像消失匿迹一样，连续5年都没与这个春晚无缘啊。到了2024年2月9日晚上啊，刘谦终于带着最新的魔术守望共此时再度亮相春晚，神乎啊这个奇迹表现呢让观众啊不可思议。表演结束后呢，在很多就是社交平台上啊，意犹未尽的网友啊积极参与与这个解密啊，力图呢还原刘谦撕掉这个牌重新组合一张牌的这么一个全过程啊。感谢大家收看，拜拜。